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加入国际家谈全球，我是王欣怡。在今天上半场的节目当中呢，我们会带大家来了解美国在50年来首度要举行 UFO 的公开听证会，甚至他们还想要跟外星人聊聊天，以及有肥宅快乐水之称的可口可乐，即使现在在全球有涨价的状况，不过魅力还是非常的大哦，也让可口可乐公司在第一季交出漂亮的财报。这在今天上半场的节目，我们都会帮大家来做深度的分析。不过首先，我们要先帮大家介绍今天跟我们一起参与讨论的国际记者甄怡。甄怡你好。欣怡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那么首先呢，我们就先请甄怡来带我们看看 Google Trend 有哪一些热搜话题。好，我们现在看到美国这个关键字呢，是这个巴哈马群岛的这一个度假村的名字了。对，那为什么会这个度假村跑上这个热搜排行榜呢？是因为这里发生了一个蛮离奇的一个命案。我看完这整个故事觉得毛毛的，对，心里毛毛的这样子。那这个因为在这个巴哈马群岛是蛮多美国人会去那边，就是度假，对，因为海边嘛，就是很放松这样子。所以呢，在近期的话，就是刚好有两对美国夫妻，就到那边去度假。那他们度假就是会睡在那种就是滨海的度假村，对，结果却发生一件怪事，就是这两对夫妻，其中有一对，两人都突然猝死，睡了一晚，然后就猝死。他们不认识，对不对？对，这两对夫妻是不认识，就是刚好因为很多美国人都会去那边度假这样子。那另外一对夫妻呢，是丈夫过世了，太太还活着。那现在就是觉得很吊诡，说为什么会突然这样子？是在同一个晚上。对，那是是食物中毒吗？还是说他们本身是有什么心血管疾病之，或是其他疾病之类？大家正在警方正在调查。那这个有死者的这个家属，就是其中一个就是先生过世，但是太太还没有过世的这个人的家，他的儿子了，他就说他的妈妈是有讲，就是觉得说当天其实是有点不太舒服。他本来以为睡一个晚上就没事，对，但是起来的时候发现整个手脚是肿胀的，而且是没有力气起不来。然后他起来的时候才发现他的先生倒在地上没有知觉，那为时已晚，他就是赶快叫旅馆的人就是来救这样子。旅馆人是破门进来，那但是先生已经来不及了，对，回天乏术这样子。而且他这个太太是紧急在送回妈咪的医院治疗，一度是状况危机，还好有救回来。对，后来是状况比较平稳了这样。但大家现在就像我刚刚讲的，会觉得说为何对啊，去高高兴兴度个假啊。然后他们这个度假村附近就是也有就其他的这个住在那边的这观光客嘛，对，就有在怀疑说是不是这个当这个旅馆那边呢、有这个冷气空调系统故障，导致说这个有毒的冷却液有外泄，导致说他们就是在里面有发生接连发生这么多次，对对对，才会突然这样猝死这样。所以但是这个还要再继续调查啦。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蛮一定大家一定会很担心啊、对，而且是蛮多这个退休人员都会去那边度假的，然后你根本睡觉是无法睡得安稳的、你一听到空调的声音你可能就会有心理会害怕，会不会自己也是下一个人，对对对。好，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英国。哇，英国他关心的这个是中国大陆这边的讯息，因为是有点天有异象，对，发就觉得说为什么这个大陆这个天空为什么突然一片红这样，在舟山这边。后来他们就发现说，其实舟山，因为他一开始大家会以为说 P 图的 P 图，对，还是什么世界末日到了，对对对，怎么会这么可怕的这些景象发生这样子。后来有这个大陆的环球时报就有报道说，其实是当天这个舟山它的这个天气比较多云多雾，那刚好有这个低层云的折射，然后刚好这个渔船上面呢有开红灯，一整片的红灯，所以这个折射把这个红灯折射到天空上，所以才会一整片出现这个一片红的奇景这样子。但是他们为什么要开红灯？他们开红灯的原因其实是为了要捕鱼哦。舟山这边呢，他们会就是捕秋刀鱼嘛，他们就是那时候他们发现说，我开这个红光会吸引鱼群过来，所以他们那时候在测试，就是就刚好把船上一整片的红光给打开，所有的渔船都同时打开，对，然后结果就是让这个刚好这个折射的这个现象更明显，才会造成这种奇景，对对对对，英国的民众就是关心这个奇景的话题。接下来我们看日本，
日本的话呢，这个是上岛龙兵哦。上岛龙兵呢，他其实是这个一个喜剧团体鸵鸟俱乐部的成员。对，那他其实蛮有名的，就被说是亲骗杰尼斯的那个男人，因为他在综艺节目上面就是常常在搞笑，然后他就是要跟这个他的对手，就是有点好像他要生气了这样子，就很逼近对方这样子，然后就到最后是突然就是亲一下，对，就是造成一个反差了。然后很多就是跟他在节目上合作过的呢，都是杰尼斯被他亲过，对，就是杰尼斯的偶像这样子，所以他是可能让粉丝一定对杰尼斯的粉丝们男偶像的粉丝们一定非常羡慕他这样子。但是呢，他就是疑似是被人家发现说他在家是亲生这样子，让很多的这个剧迷是蛮难过的。而且他这个跟志村健是多年的好友的两大这个搞笑艺人，就是接连过世，是让蛮多的影迷是蛮难过的。好，接下来韩国的话题，带大家来关心的是，就是韩国的饶舌歌手唐米斯的老婆呢，他就是爆料说，韩国有另外一个饶舌歌手，他会在就是社群软体上面约女生出来，然后还会拍不雅照，而且除了拍不雅照之外，还会散布给他的朋友看这些不雅照，然后就会造成女生就是有点心灵创伤，然后有点受伤，而且甚至想要轻生。而且这个饶舌歌手他虽然没有公开说这个人是谁，不过他就有讲说他还会在节目上面大谈他约这些女生的过程。做这件事就已经是非法犯法事情，然后还敢在节目上面大肆在谈，就是真的不好啊，对啊，而且会对女生其实也会造成二度伤害，是是，对是。然后，但是因为这个唐米斯的他的老婆，因为他说他跟这个受害的女生他们是友好的关系，所以他也不想要曝光这个女生这样，所以他才没有把这个饶舌歌手讲出来。但他有强调说，他手上是握有这些证据、对话，甚至还有照片，也要求他说禁止，叫他不要再继续这样做。就是南韩的这个演艺圈有一些这种霸凌的现象，日本有也会有，我们之前有讲过很多，就是导演啊胁迫女星要可能要发生性关系才能拍片这样子，这一类的话题，就是因为真的是太劲爆了，一有消息真的是很容易就登上热搜榜，其实他们都很关心。好，再来看到的是香港哦，香港大家非常关心的是这个歌手何韵诗哦，他前一天才过了他45岁的生日，在这个 IG 上面 po 了照片，然后大家都在下面祝贺他，结果不到24小时他就被这个港警逮捕了，是以这个违反香港国安法的这个勾结外国势力罪。对，那他是11号傍晚被警方逮捕，不过在深夜的时候已经获释了。但是这一次这个港警逮捕的行动，一共是包括他们就是这个612人道支援基金的5个基金信托人，对，里面有何韵诗，然后还有这个天主教香港教区的荣休主教陈日军也都在里面，他们都是有这个因为勾结外国势力罪而被捕的哦。其实这个香港警方他们其实好像从去年就有一直在调查这个612人道支援基金，而且刚好最近是碰上我们这个新任新官上任，他即将上任，即将上任，大家会觉得说，时间很巧，对，72小时内就这样子抓了5个人，就是新官还没上任就先放火出去了，对，非常的让这个香港民主派的人士是这个忧心忡忡啊，所以才会有很多之前我们讲说钟建华啊，或是其他的一些民主派人士，他们就选择是飞到外国去先去避风头。但里面其中有一个就是要去机场的路上被逮捕了，所以他也就是没有逃出去这样子。然后接下来带大家来看到的是台湾关心的热搜话题是这个北韩经传国家性事件，就是他们北韩在10号的下午，他们首都平壤的居民就接到命令说所有的人都要待在室内不能外出，所以造成他们可能很多居民可能赶快去等公车啊，走路回家，然后排公车大爆满这样的状况。那一开始大家还不知道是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因为之前北韩也有过，可是那时候其实也没有明讲到底是为什么，然后也不知道会持续多久。结果最新的消息是他们发现北韩出现 Omicron 病例BA2， 对，传染力非常强的，所以现在就是紧急要求他们要全部都待在室内。然后金正恩他是说他现在目标是希望在最短的时间内可以根除源头。我觉得有一点点难，因为你知道通常这个不好的消息北韩是不太愿意释放出来的，对，然后他这样子自己公布说哎是 Omicron， 我觉得有一点点像是要跟外界求援的讯号会比较多，因为我们知道之前他这个疫苗其实打的也不是很多，他说甚至说他之前
我们有看到报道说讲说金正恩他想要跟这个 世界卫生组织这边有要疫苗，但是他好像还要求说我要什么什么品牌的疫苗，他还选择，对，他有选择，他不是说我通通都要，比如说中国大陆的科兴啊国药这些，他是没有排在他的 wish list 上面这样子，他是要美国的疫苗。但是我们到最后也不是很清楚说到底这边他们接收了多少疫苗这样子，而且他们之前都一直强调说他们没有疫情。对，然后我们看到的一些外电的画面啊，比如说在他们这个首都平壤街头，其实这个戴口罩的比有是有，但是比如说像大型的这种集会上面，金正恩也不可能是要戴口罩，对，不，对，你不会看到金正恩戴口罩，然后你看到后面的这些官员有的有戴有的没戴啊，所以说这个北韩的疫情是让人家会觉得有点有点不太知道现在到底雾里看花，不知道说到底真实的情况是如何，因为他们现在到底多少病例，然后是怎么样子传染的情况他们都没有公布。对，所以大家就也蛮关心的。好，接下来我们看到是新加坡，哇，新加坡这个就是很关心英国王室发生了什么事，就是对前几天就是英国女王她是缺席了这个国会开幕大典啦。对，这个开议通常都是由英国女王她会搭着这个马车，然后进到这个国会的殿堂，她带首相，然后宣读说我今年的这个施政要做哪些事情这样子。但是因为她是59年来首度缺席，因为她这个行动其实最近真的是年纪大了，对，身体有一点点微恙，所以就是先缺席这样子。但她之前缺席，她其实有缺席过两次。但都是因为怀孕，就是那时候要生这个安德鲁王子跟爱德华王子的时候，他真的是非常罕见的缺席啊。对。然后那一次他缺席的时候呢，也不是由，因为那时候小朋友可能还小嘛，所以那时候是由这个大法官来帮他宣读他的这个演说。但今年呢，是由查尔斯王储代为这个致辞这样子。所以说，他这查尔斯是第一次首度担任这个国家元首，就是朗诵这个重要宪法的职责这样子，所以说被外界认为说他的这个职英国国王的职责上面好像有一些重大的转变，是不是离接棒更为接近，这是外界关注的一个焦点了。想扩大国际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